好，大家好，我是 Julian，我们又见面了。每三个礼拜我们就做一次线上的分享会，那有时候是安排当地比较资深的加拿大的一些华人啊，可能是学校代表啊，或是这边的达人。那当然，朱莉安最期待的是我们自己的学生来分享。我们在介绍查理之前呢，我们也一起介绍他的女朋友，就在旁边。我看到你的那个肩膀了。对，我们首次是两个人，一起来分享啊。没有啦，我们主角还是我们的查理，好吧？我们先掌声欢迎一下我们的查理，还有 Emma 啊。那查理是来自桃园，那女朋友 Emma 是高雄。那读书的期间认识，然后就从事这个领域，就是汽修嘛，对不对？哦，所以我那时候跟他们认识的时候是准备要出发，然后那时候刚好加拿大疫情啦，所以其实大家都蛮紧张的。所以你中间也有上了一些线上课程嘛，对哈，，yes，我好不容易熬到疫情结束了，也毕业了，哦，六时间月过会得毕业，六月毕业典礼。快。对啊，那时候我回来，我们还有一起去 picnic 啊，我们还有去那个 Central Island 啊，哈，还有参加活动。很快我们后天又要来见面了。对。对啊，那这场是我非常期待的，因为很多学生来这边不太确定他要读什么科系，那可能男生想到的都是 IT，那除了 IT 以外，我觉得如果不一定要去念大学的4年的课程，很多技职类的课程其实加拿大都还蛮强的，那当然这边也是蛮受欢迎的，因为不是只有白领阶级的工作嘛，还有很多蓝领阶级。那加拿大地大人少嘛，所以蓝领阶级的还蛮红的。那尤其是汽修系、汽车维修系，所以查理要念这个时候，我就很开心，我就偷偷的觉得，等他毕业，我要赶快来邀请他座谈会。我等到了，好，那等一下时间就留给查理，好不好？然后Q&A 时间，Emma 再来做补充。好吧，我们掌声欢迎查理。好，厉害！好，等一下，等一下。好，Hello，大家好，我是 Charlie Hong，我是毕业于 Centennial College 百年理工学院的，然后我现在正在 Toyota 的经销商工作。那就是等一下，除了讲我汽修系相关的课程跟学到的东西之外，那我的女朋友 Emma 她等一下也会穿插一些她在她的零件科系所学到的东西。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留学加拿大汽车技师之路。就是我还没有成为技师啊，但是就是，我正在前往就是成为汽车技师的这个道路上。那我先来看我的大纲，那第一个就是职涯转换，就是为何选择成为技师。那这个过程中，就是我原本大学念的是文组，那出社会工作的时候也不是做汽车相关的工作。那如何从原本不是，然后跳到成为？就是从事汽车相关的工作是怎么样的一个契机？这样，那下一个是百年理工学院的介绍，然后第三个是运输学院科系的介绍。在这边我会专注在 light duty 跟就是比较中小型的客车上面的维修。那第四个就是 co-op，那我这部分会着重在 co-op 学徒体制，只会比较带到一点点，因为我目前。人还不是在这个体制之内的人，所以 co-op 会讲的比较多。那第五个就是未来出路，就是你除了技师学校毕业之后，你可以当技师，其实你往上爬，其实要有更多的职位可以去做选择。那如果技师学校不想要，就是技师学校出来，你不想要做技师，其实你也是可以从事其他跟汽车相关的工作，所以其实是非常的选择是非常多元的。那最后就是我们的 Q&A 的部分。那职涯转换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就是我大学念的是德文系，然后跟辅修运输管理，所以从左边第一张图，我们就可以看到，我是大二升大三的时候去参加，去一间做，它是一间德商，它做汽车铰链的工厂做实习，然后左边那两张图就是我毕业做2年半的工作，在桃园的一间仓储公司，就是做运输相关管理的工作。
然后因为做2年半的时间，就是我觉得工作跟生活非常不能平衡，就是在我的第一份工作，它工时非常的长，那我就决定不想要在这个产业继续待下去。那时候就因为对车辆有点兴趣，那我的女朋友问我说愿不愿意去他们家，就是做学徒，然后。在做就是，反正就是我去他们家工作之后，发现我们非常不足。那是为什么呢？是因为我们的公司进的车，他们都是从北美进来的车。你可以看到上面是吉普，然后跟左边那个是北美的大型货卡 Ram。所以这些车他们大部分都是他们全部都是北美进来的。所以也就是说，维修手册啊，或者是网络上的那些维修资源，它都是英文的。那我们部分的工作还有就是翻译这些英文的维修手册给技师们了解整个维修的过程。但是我们在翻译的时候发现，虽然说我们英文不错，但是碰到一些技术上的词汇的时候，其实还是非常的不足，就是没办法去传达正确的意思给技师听。所以我们决定出来进修。那时候就是。我们在加拿大跟美国之间做选择。那美国因为要念4年，所以考虑到我们的岁数关系，所以也决定没有要念那么久。那加拿大念2年应该算是一个比较经济实惠，然后又可以去工作的一个好选择。那时候就请代办，就是因为我们工作太忙了，所以我们就请代办帮我们整理出一些选择出来，然后帮我们处理一些行政上面的事情，让我们就是。这个整个会比较顺利，这样。那从这个图表看来，就是我要先讲一下我们的需求，因为我们的需求就是我们想要至少念2年的时间，然后我们两个念不同的科系，因为我们不想要就是来加拿大，然后又念相同的科系，感觉学的东西都一样，就是 CP 值好像很低嘛。那从第一个 SIT 其实是我们的第一志愿，但是因为那时候报名的时候位置就已经不够了。所以就额满了，所以我们就没办法去 SIT。SIT 是在 Alberta，就是比较靠西部的一个省。那我们最后选择来到就是 Centennial，就是因为我刚才讲那两，就是那个原因，就是我们可以学不同的东西，然后又可以2年，然后又加上就是因为 Centennial，就是反正这就是位在五大湖区，就是我们这附近多很多汽车产业或是工作机会非常的发达，那也相对机会会多很多。那现在我们就来讲一下，就是 Centennial College 的一个简单一个介绍。它是安大略省的第一间公立学院，它在1966年创立，至今有57年时间了。那它的全时跟兼职的学生有45000位，那里面大概有14000位国际学生，所以大概有1/3。然后我们来到这边，其实发现就是。印度学生比我们想象中，就是印度的国际留学生比我们想象中还要多很多。尤其是我们等一下会讲到的 Progress 主校区，又几乎都是印度人，那就是超出我们平常对就是出国留学生的印象，会觉得中国留学生应该是蛮多的。但在我们这个校区，或至少在 Centennial College，是印度学生是占蛮大的一个部分。那它有260个 full-time 跟 part-time 的科系，包含大学毕业证书跟二技的文凭。那我们念的就是二技的 diploma，就二技的文凭。那它5个校区分别如下，就是有 Progress，然后Morningside、Ashtonbury、Downsview，就是从当就是非常相关，是从 Ashtonbury 这边分出去的，然后跟 Story Art Center。那你会发现这5个校区，他们都是集中在。离多伦多市区东边的 Scarborough 跟 North York 的地区，它其实就是就 Ashtonbury 来讲，其实离市区也算蛮近的啦，就是它也是大概1个半小时的大众运输的车程就可以到，所以其实也是很方便。那接下来，哦，就是它附近就是 Ashtonbury 的地缘，就是也是有很多，就是怎么讲？它的地理环境也是非常好的，就是你可以附近有很多速食店或是很多超市，所以生活机能也是很不错。那附近有很多，就是附近就是我们那一条路上有 Toyota、有福特啊、有
就是你上啊，非常多车厂就经销商在那边，所以当然不止那边啦，就是大多伦多地区就有很多经销商，所以工作其实是非常好找。那现在就来到就是我们运输学院科系的介绍。那我念的就是从，等一下我找一下我的雷射笔。好，就是我现在我念的就是从这边看到第四个 Automotive Motive Power Technician Optional Co-op。 然后我女朋友念的是那个 Automotive Parts and Service Operations。那你可以看到从右边这边下来，看到 Toyota、 Canadian Tire 跟福特啊，跟通用汽车跟 Honda， 这些我们在当初选校系的时候，我们想说，哎，我们想要就是选择最符合我们的这个 TADA 跟 FCA， 就是我们进的车比较多是这个品牌的。可是后来发现这个科系只能给，就是他只能给本国学生，就是不能给外国学生。就假如说你是给就是 Toyota 底下的 apprentice， 就是学徒的话，你才能去选择这个针对某些品牌训练的校的科系去就读。那下一个就要讲一下我在 Motive Power Technician 里面所学到的东西。那第一年基本上就是我们叫 Level 1，那 Level 1你就会看到有引擎的第一级啊，然后跟 Driveline 传动系统啊，跟电子电路啊，跟一些悬吊系统。那第二年我们叫 Level 2， 那 Level 2当然就是第一年就更进阶的课程，那还会外加冷气相关的课程。那为什么就是会选择，就是除了你看到这个学科之外，就是理论课上面就是你看得到这些，那最重要的其实是最精华所在是在 lab 课的部分。那为什么是这样讲？因为在 Centennial College， 他们全部的教授，他们基本上在业界都有至少十年以上的经验，甚至有些教授他们还是做兼职，就是他们还是在业界工作的。所以最大的好处就是你在上 lab 课的时候，你可以跟你的老师交流，或是他会跟你讲说现在在业界正在实实在在发生的事情，然后应用在理论上，就是在技职这方面比较不会出现台湾的产学没办法连结的现象，就是他们产学是非常结合在一起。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些图片，就是我在上我的实作课的一个图片。那从左上角那个图片开始，它就是我第一年上 Driveline 的时候的一个图片，就是你会看到整个传动系统它是怎么样的去构成的。然后左下角那个第二张图片，就是也是第一年的基础电子电路，就是你知道你车上的灯啊，或是你车上的开关啊，它是怎么去串联的，就是你可以用眼睛非常的清楚去看到这些东西怎么运作，就有助于你学习嘛。因为通常会选择 technician 就是技师这一行的，他们是非常需要我们叫动手做，就 hands on 的经验来去学习，所以看得到东西摸得到东西对技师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事情。那做右上角那一张就是也是传动系统里面一个叫差速机的一个零件。那我这四张图所有要表达的事情都是你可以看到的东西，那你就会让你的会让你更有印象，就是会让你学习会比较快。那现在就由 Emma 来讲她 Parts 跟她 Service 的学科。就是我在这边就是简单带一下而已。反正我这一个科系 Automotive Parts and Service 它没有那么实作，它比较偏向管理的部分。然后最主要就是在学零件嘛，零件就是怎么看它的分解图啊，然后还有刚刚说的管理，就是像租赁啊、贷款啊、怎么算啊，然后还有什么钣金零件的估价、啊、等等的。所以就是如果你之后 有想要从事这一类工作的话，其实都可以找到相关类型的工作。然后在最后一个学期的时候，我们也有上就是他们叫 这个 IT Survey System。因为是我们老师他主要他是在经销商当顾问，所以他就会教我们就是他们经销商的作业流程系统，所以就是让我们在出社会之后
就是更好跟工作，就是跟现实社会连接这样子，就是更容易上手。其实大概就是这样，因为我们就是有上什么经济呀、啊，然后还有什么行销啊那些，其实都有上，不像是他们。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讲到，就是这四张图也是我们在学校参加的一些课程跟活动。那左边这边它是由 Emma 她教授带我们去观摩的有关钣金烤漆的课程。那我这边要特别提到，就是钣金烤漆应该算是他们 Centennial College 里面花最多钱，就是全部的五个校区里面，全部的校系里面花最多钱的一个科系。所以如果你想要让你的学费物超所值的话，你真的可以，就你也刚好对钣金烤漆有兴趣的话，绝对可以来学他们这个，因为他们投入的刚才讲的资源跟资金都是最多的。那中间那一张图，它是模拟你在烤漆的时候，你如何就是把它烤得均匀。因为如果你烤不均匀的话，那个漆就是模拟漆上面，它那个漆就会从那个投影幕上面流下来，你就会非常真实看到你的技术跟技艺到底有没有到成熟的地步，就是用这个东西去模拟。那右上角那个也是，就是你刚才看到的模拟器跟就是有关钣金的部分。那右下角那个是我们的悬吊课程，就是悬吊课程当然就是带你看悬吊的结构怎么看啊，或是它如果有受损要怎么去观察出来，就是哪些东西是需要被注意的。那接下来我就要讲就是建教合作实习的部分。那这个建教合作实习，因为你刚才在前面几张图有提到它是 optional， 就是其实不是硬性规定要参加，但是如果你要参加的话，你需要符合三个条件。那第一个条件就是你在第一年的时候，就是第一年你一定要完成至少 80% 的一个课程。可是我相信这对于大部分的国际留学生来讲是蛮好达到的，因为你付了那么多钱，你一定要去上课嘛，不然就真的是把那些钱都丢进水里了。那第二个就是你至少你的英文就是我们刚进 college 的时候要考试，那你英文至少要达到我们这个学校要称160-161的至少60分以上，就是你至少60%以上，就是至少有 C， 不然如果你这个方面你没有达到的话，你就完全没有办法有这个机会。然后第三个就是你第一年的成绩，你的 GPA 至少 2.5， 你才可以参加这个建教合作实习。那这个建教合作实习的实行的方式，就是你第一学期到第二学期的时候，我们就已经要申请转入一个建教合作实习的班。那这个班跟一般的差别就是会有一个教授来特别教你要怎么样写履历啊，然后怎么样面试啊，怎么样应对就是当就是雇者如果你在面试的时候提问的一些问题。那这个过程中我觉得最特别的地方就是这个教授在我们这整个就第二学期的这个课程快要结束的时候，我们去电访或是亲自拜访三位服务厂的经理，就是问他们说你们这个业界需要的人才是什么样子的，那如果你们期望是这样，那我们是不是就假如说你还需要加强的地方，你就知道有哪些地方需要加强。所以就是由这样的方式，你却更认识到这个产业需要的是什么样的人。那我们现在看到左边这张图片，就是我在 Toyota 的经销商实习，对，我现在还是在同一间公司工作。那这个建教合作实习的机会其实不是我投履历来的，是由我就是班上认识的同学介绍我进去的。所以这边要非常强调就是人脉的重要性，不管是跟系上的教授，因为我刚才讲系上的教授有些都还在业界工作，所以借由他们你有可能到不管是他服务的服务厂工作，或者是其他他认识的经销商工作，都是非常有可能的。所以巩固好你的人脉非常重要。那这个就是我实习四个月的地方，我们叫做 Express Lane， 就 Express Lane 它其实就是做快速换油，然后跟一些比较简单保养的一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就是相对于后面的
就是有各种顶高机的举升机那地方比较不一样，就是它只有一道，所以你现在看到左边那张图就是一个像是地道的地方，你下到那个地道，你就可以换油，你不像一般的车厂需要把就是多一道步骤把车顶起来。那你可以看到右边那一张图是，就是除了我们的 Express Lane 之外，旁边那一道是接待客人的一个通道。那我们除了需要做我们自己本分的工作之外，也需要去招呼跟接待客人，所以这时候也是非常好磨练你的英文对话的一个机会。就是你不是只有在工作，就是你有很多机会是可以练到你的英文的，所以我觉得非常棒。然后到下一个就是我现在工作的一个环境，那左脚就是跟，反正就是你可以看到，服务场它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那比较特别是右上角，我们有一个给客人就是休息跟吃简餐的一个地方。那接下来就换 Emma 来讲一下她零件的工作环境。其实这个也是我，就是这也是我 co-op 的一个，就是一个地方。然后我其实也是在 Toyota 里面工作，就是实习的，只是跟他不同间 Toyota。然后，我们要怎么进去这个 co-op 也是如就是 Charlie 讲的，就是我们也是要符合那三个条件。然后，当然，这之后我们也是要申请那个 co-op work permits。那时候因为乌克兰跟俄罗斯的关系，所以我们那时候等，这个 work permits 等的特别久，我们等了差不多要4个月吧。然后那时候也是很紧张，反正我们也是5月的时候差不多拿到，然后就马上进去。那我是怎么拿到这个 co-op 的工作呢？就是刚刚不是有说就是要电访吗？还是亲自拜访三间就是经销商啊，还是什么的经理？然后我就是真的一个打，然后刚好在第三个的那个经理。就是他有说他可以收我，然后他就真的让我就给我这个工作，然后我就可以就是进去里面实习这样子。然后我主要工作就是在零件室嘛，就是要面对技师，然后还有接客人的电话。当然，那个客人就是有像是私人维修厂啊，还是一般的那种一般的客人，然后也要面对就是客人会直接到柜台，然后直接跟我们说哦，他想要什么零件这样子。然后在这边就是一直接不停的电话，就电话就是一直响，一直响，一直响。然后你就是一直接，一直接，一直接。然后我觉得这个不是最困难的地方，我觉得最有挑战的就是因为这边的人种很多，所以口音很多。那你除了就是你要知道零件的所在位置，就是你要知道他到底在讲什么之外，你还需要听得懂他到底在讲什么。就是尤其是可能因为之前就是不太习惯印度口音，所以就是需要花更多时间去适应这样子。那我现在就是还是在这边工作，就是偶尔不像是他做 full time 的工作，现在只是做 part time 这样，其实也是蛮好玩的。好，那我们现在来讲我们最后一个主题，就是未来出路部分。那这张图就是大部分那个经销商它的组织架构都会是长这个样子。那 Emma 它所在就是从右边就是你们看到这边有 Parts Department，然后我在就是这个 Service Department。所以从我刚才讲了4个月实习，我从一开始的职位就是你看到这个 Loop Technician，就是职位最低的 Technician 那个角色。那我现在到后面的那个 shop 里面工作之后，某种层面上我可以称作 apprentice technician 的，就是比较就是比 loop technician 在职等再高一点点的一个地方。然后你如果经过大概5年工作经验，你会升到 mid level，10年工作经验大概会到 master service technician。那其实大部分做技师的，如果他们还想要在比较技术方面的，就是比较像，他应该说 shop foreman，他就比较像是厂长的角色了。那厂长的角色，他就比较不需要就是动手下去做，但他主要就是要解决技师，如果他们有特别困难的问题，你就要下去帮他做解决。那再升上去就会是管理层的，就是助理 service manager 跟 service manager，跟再升上去就是 fixed operation manager。那 Emma 在的这个就是我要讲，就是说从这个技师学校毕业之后，
你其实还有很多选择可以做。如果你真的发现你读完2年你不想当技师了，你也可以转去做 parts，就是或者说你也可以转去做 service advisor。service advisor 的工作其实顾名思义就是他就是接比较就是他应该比较算是服务厂里面的 sales，也就是说他会销售给你一些你车子该做什么样的保养啊，该做什么样的服务啊。都是由这个 service advisor 去跟客人做接触的。那平常 technician 的部分，通常是不会直接跟客人接触，除非客人需要要求 technician 来多做解释。应该说 service advisor 没办法解释的时候，然后他要求 technician 做解释的时候，那 technician 才会直接面对客人。然后，如果是我们这个科系毕业的话，就是有些人就是会去做 parts 嘛，就像我现在一样。然后，不然就是他们，我有一些同学也是 service advisor。对，所以其实出路是非常的广的，你不会只有局限在做技师角色。那就算就是你不做技师了，就是你真的还是有很多选择可以做，所以你不用担心没有工作，就是这个产业是非常四通八达的。那接下来就讲一些比较轻松的部分。那这张图片就是要，但是要非常感谢朱莉安，就是来当我们来加拿大的时候，人生地不熟嘛。就你看右边那张照片，就是我们刚来的时候的第一个冬天，右边那张。对，带我们去滑雪，然后还有左上角那一张，就是今年刚过完的农历新年 party，然后跟左下角那一张是在多伦多市区要坐船到的一个地方叫 Central Island，就是从那边你可以看到这个多伦多的天际线这样。那下一张就是我们去看，去年4月的时候去看纽约车展的照片，就是我们其实在每一学期会有一个 Study Week，然后我们借由这个 Study Week，就是我们可以安，其实顾就其实虽然说是 Study Week 啊，但是可能大部分同学也不一定会去 study，可能就借由这个机会刚好放松放个月的假，啊不，一个礼拜的假，我说错，放一个礼拜的假，然后你可以安排你想去的地方旅游。除了这个其他车展，然后除了这个纽约车展之外，我们最近去的一个车展是多伦多车展，然后就是北美其实还有其他5大车展，所以其实很多车展可以看，只是刚好纽约跟多伦多是离我们最近的，那我们分享就到这边，然后 Q&A，谢谢大家。会不会太快？好，我们掌声鼓励，讲 得很好哎，对呀、啊，然后又有很多照片，对呀、啊，我就说 放多一点照片，让大家比较有感觉到，对不对？我是不是汽修系的啦？对车也不是很懂，但这样听起来就觉得，哎，你们读的东西很多哎，哈，2年内。就是看蛮你们的扎，课表，对啊，就是蛮扎实的，对。应该说早上7点，哦，对，就是我刚才没有早提上到，就七是点，对我们每一个，就是每一个从是对实作课 lab 都是上一整天的，从早上7点半，然后上到4点20。其实7点半听起来还好，但是冬天的7点半下大雪，下大雪好辛苦了，哦。就很难熬。想说我还要走去学校，也太累了。多伦多的冬天，但我跟卡加利的冬天比，我们也算 OK 了。对呀、你们去 set 的话，命也没有比较好。但 lab 要做这么久哦，从7点做到对，下午四点因为是上一整，就是上4节课，然后一节课都是2个小时，对，所以要8个小时。所以是一直在实做吗？还是对，说就有是，地方可以让你休息，然后老师教课？对，就是每个，反正就是大概从7点半上到八，哎，对，7点半上到8点4，哎，没有，7点半上到9点10分，反正就2个小时，大概2个小时嘛，然后再就9点半的课，然每后天再都就这么接下满来2个哦，小时，对啊，对啊，然后再来就是中午休息，要休息完从
12点半，然后上到2点20，然后再从2点半上到4点20。那不是整一天的十座课？对，一个礼拜就是一天的十座课。一天嘛，对不对？对，不是就一天，五就集中，天，对，就集吓中一死次，了！我想五天都这样。不是，就集中一天，集中一天的那个十座课。那其他4天都是？那 Emma 也是吗？你有那么多十座课吗？其实我只有一节课而已，一节课是十座课，因为你管里面比较多嘛，对不对？对，因为主要就是你要摸到那个零件，就是你看到那个东西，才比较知道它到底在哪里，就在干嘛。就是你还在看它原理。对啊，那个背不完吧？应该也不是背了，就是 parts。汽车零件很多哎、欸，每一个汽车也不一样哎、欸。对啊，每个都不一样，然后不同车厂有不同的名称。对呀、啊，但我觉得很不错的是，因为这是学校嘛，提供很多专业的知识。因为在台湾，如果你想要直接去当学徒啦，可能还是要那些老师给你经验啊，没有那么系统嘛。在这边学，对啊，就是你刚才讲的比较系统性的学习。有没有那种老师傅在台湾倚老卖老？对不对？对啊，我觉得在台湾比较局限啊，那这里还是有很多新的资讯要跟进、啊，对不对？那新的技术，你要怎么去做诊断啊，什么之类相关的技术，都是在台湾比较难去学到的。我相信一定也有课程，但是比较不像这边那么普及。你刚刚一开始就说嘛，你们要翻译你们那些手册给一些老师傅，那他们会用吗？会跟着就是那个 manual 吗？还是说啊，那个没有用啦，我自己来？会，他们会有这个心态，但是我觉得现在慢慢的就是要导向，就是如果我是新的车的话，那它有新的方式，那旧的方式就不适用，那就必须要照 manual 上面讲的去做，不然会有各种问题产生嘛。对呀、啊，而且现在的车都日新月异，那个特斯拉有没有？对啊，都是电他脑们没有摸过会修吗？不行，没有，不不会修，行吗？那一定要训练，对啊。对呀、对。啊，那个我觉得我还写笔记、啊，然后我就觉得很好笑，就是我觉得你们写了很多课程内容啦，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大部分问我汽修系的都问我工作好不好找，但我刚刚听你们两个啊。好像还蛮好找的哈，是吗？一个靠介绍，一个打电话三通就有了，这有一点太过分的嚣张了。对，工作 你是很同快，学呢？你同学有这么好找的吗？还是真的大部分只有很你好们运找气好？啊，你没有没有，运气好吗？是我觉得大部分都蛮，应该这样讲。其实我觉得技术性的工作，虽然说收入也真的不低，但是我相信很多人如果有机会坐办公室的话，他们可能也不想要做比较相对劳力的工作，因为在技师这一行，如果你是在比较低阶层的，基本上劳力占了可能70-80%吧。那但也有技术性的，但是就不像你做越来越高，又越动越多脑，所以可能你会不想要一直做体力上的劳动的话，那你可能也不适合这一行。对呀、啊，就是你要有热情啦，哈，对对车也要一定的兴趣嘛，对不对？啊，哦，那你们同学的年纪嘞，大致都是年轻人还是老人？都是年轻人，年轻人哦，所以你会发现，就哦，尤所其是以本地对，人。大部分应该说很多都是本地人，所以你有非常多练习英文的机会。是这样。对，我真的觉得有差，因为有一些科系像我自己观察是，如果是商管的话，可能会比较多国际学生的嘛，就是比较多就是母语非英语的人。那可是，在我们这个科系的话，非常多的本国学生，就是你要建立，不管是建立人脉或是练习英文，都这个蛮都不很错。爱车对，他们都很爱车，重点是他们对这个产业都很非有常兴热趣。忱。对，就是加拿大啦，没有很歧视这些蓝领阶级的，反而很尊敬啦。所以也蛮多人就照着自己的兴趣啊，去学，所以不一定说一定要去找那种高阶工作啊，还是说办公室工作啊，那蛮多人也是读了汽修，还是读了这个领域之后也会转不同领域，都在学习啦。
对啊，那你们觉得这两年的成长有吗？我本来想说你们两个都在混呢、欸，没有，这样听起来好像不太容易混。我没有，我觉得蛮认真的啦，是因为我们因为每次活动你们都有参加，感觉很爽。对对对，但我们该认真的时候也是要很认真的。对、啊。那你们有台湾同学吗？你刚刚说大陆那个印度同学很多啊。哎，刚好，其实在我觉得在汽修系里面遇到我印度同学不算多啦。嗯，然后刚好那你说那个整个 campus 很多，对 ，progress 就是我刚才讲的主校区很多。我跟你讲，疫情啊爆发后，印度人哦，因为他们防疫没有做很好嘛。嗯，所以他们真的觉得穷人的命比较不值钱，所以大量的年轻人出逃。那印度人其实人口多嘛，对不对？所以现在第一名的国际学生不是大陆人的，是印度人。嗯，所以我们要好好的学他们的口音。他们觉得台湾口音很难呢，他们才正常。所以我觉得不是只有你们的 campus， 所有的 campus。上次学生在 Conestoga， 他是护理系的，他说也很多印度人。我说护理有很多印度人吗？他说也没有啦，很多理工的嘛，学生也在那。嗯，有很多印度人，然后跟理工有相关的都印度人很多，但印度人本来他们接受度啊、嗯、很快，嗯嗯，市场很大嘛，对不对？所以、嗯、他们脑筋也是动得很快， 所以这边下来了很多印度人，嗯。那你们工作找到了，老板对你们评价如何啊？其实你们算是老手来学这个呢，不是新手，不对不对？其实不算呢。不算哦，不算老手，因为我们是选菜。他在台湾的时候也才去了半年，不到，对啊，不到半年吧。对啊，对啊，所以你们就出来了。对，还以为你们在里面已经做很久了。没有没有没有，就是不是老手，所以我们才需要学。没有，是我做比较久一点，就是我两年多都在做。你家开的啊，你不是从小就在里面。对，他没有很屌。哦哦，但不容易啊，所以你们是要接棒的第二代哈。对啊，真的不容易。你完蛋了你。老师傅等着你，皮要扒紧一点。对啊，但大部分的人都想留下来工作啦，所以你们毕业后会想留下来工作吗？我们现在目前就是先继续做。对啊，继续工作嘛，但。对啊，我们预计应该再说十月会回去。但你爸有上来听这一场吗？没有没有，因为太晚了，所以我们才要待到那个时候。什么时候？十月。十月份的时候。哎、欸，对，然后九月。哦，九月，对，九月多要来，九月要来。哦、他们九月份要来。嗯啊、哦，对啊，对啊，对啊。所以来看看嘛，嗯，九月我也刚好从台湾回来了，对啊，嗯，哎、欸，好啊，那有没有人有问题呢？我们刚刚这边欧北聊，然后聊天室好像没有人哎、欸，刚刚忘记了，我们在聊天的时候可以有问题的话可以打在上面呐、啊，有问题吗？今天来听的我也不是很认识啊，哈。对啊，那蛮多人也对 Centennial College 有兴趣的。那刚刚你有分享了，它有五个校区嘛，对不对？我从来都搞不清楚哪一个科系在哪里。今天听完比较有感觉。嗯，对，对我本来还问一个学生，他是念航太系的，但我觉得他来讲的话，台湾人有来学航太系的吗？可能没有人来听哦。对，但也蛮那个热门的领域了啦。对啊。对啊对啊对啊，所以你们汽修系你觉得是夕阳产业还是说以后是应该会蛮热门的、啊其实我觉得以后会是比较没有那么多，因为以前叫 mechanic 嘛，所以 mechanic 就会跟机械就是对机械方面比较相关，但是你的名字现在变 motif 对不对？不是，现在大部分会叫 technician 就技师。对对对，但你们的那个车子是 motif， 对，就还是、就不是 engineer 什么的哈。对对，不是，嗯，字都比较新。嗯，就是以后一定是、我觉得如果对电相关的人也可以来练，是因为以后都是电车。
对对对对对，所以不是局限在隐形的部分。嗯，对啊，对啊，我相信现在都有很多油电车了嘛，之后应该会纯电车。嗯。嗯嗯嗯，然后之后都无人驾驶嘛，对不对？所以里面那些 parts 啊，里面那些技术啊，又更多。对啊。听起来好像很难耶，真的不要念这个啦。对啊，好像是实打实的都要会的那一种，好像不是念个商啊，随便 bullshit 一下就好了。我感觉这个你真的要学。对啊，这个是真的要知道你要怎么去做，因为有些像不管是油电车还是电车。高压电的部分都是有危险性存在的，那就不是随便就是哦，我觉得我好像可以哦，然后就被电死了。你的车要修好，人家才开的安全。哦，对了，主要是安全。对啊，有些车开开就自己自燃嘞，也蛮恐怖的。对啊，很可怕、啊。嗯，那在台湾的这个领域竞争吗？我觉得应该。但是高职可能就是有这种科系，就是这种科系，有、哦、对，高职有这样的科，但是到大学变科大的时候，他们可能就不是实作，他们可能就比较还是偏理论。理论，但你刚刚说的那个 hands on 的，就是有一些 lab 可以去实作，其实很重要哈、哦。对，那很重要，因为你不靠这些实作，你就算理论学的再好。你可能最简单的实作你还是不会。对呀、啊，像你刚刚讲那个喷那个叫什么？对啊，烤漆。烤漆，然后那个是比较电子白板那个是不是？还会真的留下来哦？好高科技哦，这很贵。对，这套，所以刚才才会就对，不是真的喷，是喷假的，然后再模拟的，是喷假的。好厉害哦！而且他们的老师也很厉害。嗯，他们老师有一些是维修。古董车的，就是1950几年、1940几年，然后翻修、烤漆、钣金那些。嗯，但我看你们那个环境看起来都很明亮哎、欸嗯，而且很干净哎，好像跟我们想象中的都不太一样。哦、对啊，台湾的都比较黑黑脏脏的啊。对啊，学校都长这个样子。对啊，对啊，老师很帅。其实一般的车厂，如果是经销商的话，都算蛮干净的，就像我刚才。示意图的这个样子，好了，其实没、嗯、看起来好像没有很干净，但是就是不会像台湾好像乌漆麻黑的那种感觉。对呀、啊，你看还挑高，然后空间又很宽敞，有冷气、嗯。哦，对，然后我们这些经销商有冷气，哇，这么好，高级嘞。对，修车有冷气，而且好像是那个经销商在我家走路大概10分钟吧，差不多，在我家附近。对啊，之前没有早讲，不然帮你送便当了。那 Emma 在 Toyota， 可是是不同间的。对，我在学校对面的。嗯，比较近一点哈。嗯，不错不错不错。嗯，好啊，我觉得听完之后，大家对这个汽修业会比较有了解，好不好？蛮多人都想跃跃欲试啊，但是就担心工作找不到。但听完你们两个这样讲，好像工作还蛮好找的。但好像读这个不容易啊！我不是刚好找，我们不是幸运，是我觉得普遍来讲都还算蛮好找。嗯嗯嗯，尤其是你这比较刚需。嗯，有些人读设计啊，哦，还是读艺术啊，就是这种可能还是当地人比较容易啦。这个你只要有技能的话，不管你是国际生还是当地人，不管你是哪里人都可以做。对啊，因为那个就是看技术嘛，对不对？跟语言好像没有绝对相关。但Emma说他接那个电话很害怕。我是接到很厌世。厌世哦，很忙吗？亮亮接接接亮亮亮，然后就一直接接接接接接接，一直重复，一直重复。但你现在已经接了很麻痹了，对不对？应该都听得懂了吗？我几乎是可以啦，就是印度口音的部分。真的很厉害哦，这个都要需要磨练啊。对，嗯嗯嗯嗯，很勇敢，非常勇敢的两个人。嗯，没有只有顾谈恋爱，都有好好读书。没有没有，因为我第一学，我最后一学期是差，我觉得我好像毕不了业。啊？为什么？因为有一个学科实在太难了，我觉得我好像过不了，但最后好像有过。对，就是那如果过不了的话，你那科要重拿了哦。对，然后还要付1500块的重修费，我真的付不起，太贵。
对呀、啊，基本上就全部把它拿完了、啊、哈。就在这边读两年的学院，说是快，但说实在话，真的也是很辛苦。一次拿那么多课，还要在7点就要去学校做 lab。对呀、啊，所以没有真的有热情啊，有毅力的话，可能撑不下去。好啊，那你有后悔来加拿大这条路吗？我觉得真的是学蛮多的，因为就是我觉得最主要帮助应该是我们看得懂 manual，然后我们可以正确的去理解它，然后第二个是我们建立了这些人脉以后，要找就是各个品牌的资源会相对比较好找，就是我们对可能遇啊，你们之前到，不是买一台车吗？对啊，我们对啊，现在 对，就是他们买了一台算是新的车，是不是？对。就是吉普车那种类吉型，普车，然后要放6个月，然后就可以运回台湾。现在停在我家停车场，然后很大台，对不对？是什么品牌？福特，福特，然后是大的吉普车那类的。哦。这是一个很好的生意，对啊。那个 Emma，你们家打个广告啊，对不对？你们是修车厂，还有在卖车哦，对不对？有需要那个修车跟买车的服务。在高雄凤山，对，高雄凤山，那叫什么名字呢？要真的要讲吗？长崎四区，长崎对，就四是你们区，想到那个长崎，就是长崎，日日本本的长那个崎长那个，崎。哦，那你爸为什么要叫他长崎啊？我也不知道。因为第一张照片有看到三个字，对，没有把它截掉对，了。对啊，这就是你们台湾的车厂，哇，不容易哈，要做这么大的车厂，而且都是大型的车子，对呀，好啊。那如果有一些学生他是从来没有接触过，然后先要读，你们会给他什么建议吗？来，Charlie 先来。我觉得真的是，因为这样讲好了啦，就是因为我们想说，如果原本就是读汽修科的学生来读这个的话，当然他对原理或是各方面会相对好理解，但因为全部都是用英文，所以你英文真的要好，就是他太多专有名词，所以你如果英文不好，你真的会非常吃力。就算你原本就懂它的原理，但是你在听老师讲课的过程中，你真的会听不懂。像我在第一学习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我非常认真听，因为那时候线上课程嘛，就是线上理论课，因为那时候疫情。我每一次线上理论课听完，老师都会录制下来。我回家，我就是我，他下课之后，我还要全部重新听一次，我才勉强听得懂。所以在第二年的时候就改善很多。第二年就是实体理论课，我就觉得基本上不会听不懂了，就老师讲我就听得懂，老师讲我就听得懂，就是都吸收进去。不然之前都要花2倍的时间，就比起本国学生的话，我要花非常多时间才能懂他们在讲什么。对啊，所以英文好真的是，每一个科系了必对要啊，的，对啊，对啊。必要的。但如果没有经验的话，学这个应该是可以啦，对不对？可以，因为你也是菜鸟啦，哈。对啊，我也是啊，所以但你对，说的老师讲完听不懂，你要听很多遍。我要听很多遍，我有些要听3、4遍都有。辛苦辛苦。那 Emma 呢？哎，我觉得，女生也是读这个不错啊，因为像你说的，就是管理的嘛，对不对？大家都念商管，其实都很无聊哦，更竞争啊！你这个没什么竞争的啊，你看。而且，其实我们几乎零件都没有，女生，这个产业很少女生。其实女生蛮吃香对，他们也会想要有女生，就是在他们的那种的，零件啊，还是阳刚的一个产业，对，所以女生在那边比较好嫁，对不对？都是男生。对呀、啊，但女生比较灵活啦。如果来做operation 啊，管理的啊，可能会比较好。对，因为理工男嘛，对不对？有时候跟客户对话听不太懂。就像他们的 service manager 就是女生，就是那边有是女生，
比较少女生，就是业界几乎都是 99% 吧，都是男的。对，那很多客户是女生啊，所以如果有女生来沟通， 对,、啊 对, 啊、对不对、嗯？会比较好，会比较有说服力这样。好啊，也是很鼓励女生来念。嗯，好，那时间也差不多了，我们这样讲也大概讲了50分钟了啦，哈。我觉得收获满满，好不好？非常感谢 Charlie 跟 Emma， 好吧，今天播控来跟我们分享。Charlie 还有跟他自己的同学练习过几次，对，那我听起来还蛮有希望的啦，听起来不会觉得哦，好像好像没有热忱，有啦，有热忱啊，对啊，听起来就觉得嗯，这个念完真的还蛮开心的啦，哈，嗯，也是一个。是盖章认证，对，不错的心，对，不会后悔，绝对不会后悔，绝对是值得，不会说没有，应该说不会觉得不值得投资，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对自己的投资，或是对未来的投资这样。对啊，我们台湾学生其实就是想很多，想到最后就不出来了，然后就问说，读这个有没有用？对、啊，可是当初出来之前也是蛮害怕的，因为我真的怕我没有办法适应。对，其实我觉得大家的聪明才智都差不多，就是你敢不敢踏出那个第一步。那你们两个人一起啊，对不对？我印象中就是你们还去找房子，然后都已经快到了，然后那个房东就快到的5分钟，是不是房东说哦，我们已经租给别人了。对，可是还好多困难哦，一来就困难重重。对，那也一开始啦，对不对？后来就也蛮平顺的啦，对啊，好啊，好，那我们感谢今天大家来参加，谢谢大家。对啊，谢谢你们。那2天后我们就 party 见了哦。好啊，那等一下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直接来问我，好不好？那这个影片到时候录起来，我们也会录影起来。给 Emma 的爸爸看，不是、啊，学费没白缴，对，没白缴啦，对啊，以后回去也是要接班的第二代，我觉得会很辛苦，好不好？以后我回台湾买车就找你们了。好，说要买车，我前2天把我的房那个车贷付清了，现在利息太高，赶快把它付一付。对啊，如果在这边有什么车的相关问题，我们自己的学生也可以来问我们，好不好？我们有查理，我们有 A 嘛，对，以后车子也可以来问我们。好，那谢谢大家，好不好？那我们晚点再见，谢谢你们，好，拜拜，拜拜，拜拜。